样，接气儿起来个大早，5点就起来了，然后刚个人叫去，大不是给塑料布贴着，那还挂着，都屋里塑料布了，要不拆的话，它都热死了。拆这直接给它滴落去。来呗，一人一趟，看有回来没嘛？那还有收档呢？啥？那路人现在也现在拆掉呗，拆掉来吧。哎呀，不是拆了，还在嘞。现在不用干活了。关键是啥？没关呢。这个变天个变深了。从几个开始到周六都啥？一个多有鱼啊？别浇了，扔吧。它这个袋儿。现在西瓜用那个天地膜有高温度，保持水分，时间挂在身上。但是它有那个弊端，就是当那个差不多的时候，一定期把它给它拽掉。你看昨天到咱8是38、9度，不按照论，这个塑料布是。你看，黄了，黄等于说是影响到生长。我这个3天前赶紧给它拆掉，正好几个人提今天拆掉以后，再顶用。冷了啊，冻袜子不能拿，快点就回去穿上再来。30天给家搁这儿来。不能你穿棉袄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种都是被那个高温这个西瓜瓤给它弄干了。你看西瓜生长了，所以说前几天赶紧给它拆掉。
拆塑料布给乌龟养嘞。不过还行，来帮忙了，这精神可嘉。